好，你的意思是说不了了之就对了。因为郑大哥当证人嘛，全国观众朋友做见证，还有各位神拜力家嘛。下次你看到我说就直接跟我道歉就好了。你说啊，慧慧你那天讲太准了，被你一讲哦，就马上什么检啦、调啦、卫生局啦，这种通通停下来。为什么停下来？就不能再查下，再查下去的大家都唬你啊。所以你是意思就是说，政府也有一个低 day。这就安尼就挺有啦。你有修改我会跟。你看他们安尼俩跟他唔丢心，所以你看马总统，因为其实民进党他们有开记者会啊，发现低 day之后，马总统去干嘛？去穿那个北一女的制服啊，对，还有建中，然后去参加毕业典礼，去静宜大学座谈的呢，他根本不当一回事。你忘记一个重点，他还讲冷笑话啊，对，说他以前喝果汁没有塑化剂，去合作社台大法院，对，果汁喝没有塑化剂啊，就是那样。所以我觉得你会发现马总统不会把它当回，他是开个国安会议，然后这整个事情就开始，你看见媒体哈，你会发现有部分会配合的媒体，开始把它往后移，做小。可是张大春在报纸发表文章。讲吴敦义第一时间被问到塑化剂的时候，吴敦义说：“我也是受害人。”我觉得就是今天刚刚大家讲的都在讲一个政府和司法单位的一个态度。态度，人家以前讲决定高度，那这件事情我要讲说，态度是决定你事情的严重程度。刚刚你讲的说引述张大春这个文章也好，吴敦义院长的态度跟马英九总统态度，他们一开始都是采取那种我觉得是戏谑式，都是那感觉很庶民的语言。我也是受害人啊。吴敦义碰到记者问他的时候，可是这个会很娘吴敦义还回他说，你看我像吗？就是那种感觉，人家会觉得说你这个时候还在开玩笑或者讲冷笑话。所以张大春讲说，不只是巧言令色，而且寡廉鲜直逼寡廉鲜耻，所以会不会太重了？这样就是我觉得刚刚好。因为这个事情，你看我真的觉得这个事情，我不要说一定要开国安机制就可以解决这个低 day 或者是那个塑化剂风暴。这个不是黄敬平，这叫黄敬酒因为这个国安机制，你看人家韩国发生这个天安舰事件的时候，发生这么远的地方，他都会开国安会议，启动国安机制。为什么这个毒害台湾30年，然后大家民众人心惶惶，买东西，我现在买东西到便利商店一定会问。这个有没有塑化剂？人家没有，他已经死个白眼，已经被问到烦了啦。现在那个一般的饮料店啊，饮料单啊，划掉的一堆啊，对，他们一般现在都会在柜台，对，你可以点的就是有部分，他会在柜台放。然后我昨天去一个饭店的那个咖啡厅，然后说还有果汁类的，我说你们还供应果汁哦？他说我们都是现榨的。我说那我不喝，有塑化剂的才拿来，够了那样子。最后你点什么？红茶。红茶有没有塑化剂？红茶应该不会有了。我从来是不喝什么 lemon iced tea 的，那我就自己会做的，可是我没办法，就点了240块一杯的红茶也是假的嘛，对不对？我问你了，这个事情对国内的产值影响多少？多了，打趴整个饮料市场。酒吧也，而且别忘了，现在要进入夏天，是饮料市场的旺季。如果今年这个旺季这些饮料市场没有赚到钱，你觉得他们今年会好过吗？还有啦，国际形象吧。你知道没人？国际市场。我去印尼的那个叫做名丹岛，印尼名丹岛。那我要去印尼名丹岛，我要经过新加坡。那我会去新加坡、去印尼2个国家嘛？你知道他们呢都跟我讲，你们台湾哦，现在很惨哦。你们的东西现在我们都不敢吃啊，不是只有饮料啊，你们台湾到底怎么了？我被讲是讲对台湾伤害多大？很大。就说你在你不知道这话多少不？连看他们的新闻都有报台湾的塑化剂，每天哦。露脸了吧？啊？什么？你说国际知名度？什么露脸？这回咱露大脸。我最近有一个朋友刚从北京回来，这不是伤害台湾国际形象呢？对，那你商品嘛受影响呢？没错，我朋友刚从北京回来，他就讲到说。他就说啊，金敏，你一定要帮我们讲哦。他们在北京工作也好，或者在那边念书也好，他们就会觉得说，以前他们讲到那个中国大陆的产品都很黑心，结果现在他们碰到中国那边的人，就会跟他讲说，哈哈，想不到你们台湾跟我们是一样的。然后而且他说，幸好我们已经有抗体了。
你跟他说两岸本来就平等互惠啊，越来越接近了。你们有3聚氰胺，我们有塑化剂啊，他们就会觉得很生气，就会觉得说我们的那个面子往哪里摆，就是刚刚讲的国际的形象，然后整个都没了。然后为什么今天大家民众人心惶惶，是因为政府跟司法单位喊得那么大声，一开始说要祭出千面人条款，然后还有就是说要又重罚，昨天不是说要针对一罪一罚，然后罚他那个起诉30年嘛？那大家就会觉得说这个刚姆扣林。然后最后会不会雷声大雨点小？然后慢慢的，就像刚刚辉文哥讲的，不了了之就没啦。等到新闻没人关心的话，新闻一块一块小小就不去提了。因为这个事情家长也很担心啊。对，你知道那个什么小儿科啊，你可以看偌济爸爸妈妈带囡仔去看医生。哎，但是我的预测是准的啦，所以以后像什么潇湘居士啦、张伟忠那就不用发了，我来处理就好。你今嘛是对开业。新天宫等下都。你讲那个第一 day 是5月31嘛，对吧？他3月多这个季症就发现了，杨明玉杨季症。对，3月中哦，4月7号就确定了，说真的是塑化剂哦。那为什么5月31号是第一 day？对，就我5月23爆出来，5月23曝光嘛，对，好，5月31号是第一 day嘛，那这个一定要问美人姐了，为什么拖1个多月才处理？这个我要讲一下，当时官方的说法是说他们查到了没有错，但是未免打草惊蛇。比如说我抓到了这个好多蛇啊，但是不知道它的源头在哪里，或者是因为厂商如果被你抓到，他可能有机会去销单，甚至把一些赃物证据给毁掉丢掉，所以就暂时秘而不宣，开始去源头，然后偷偷的透过彰化，是从彰化那边发现，彰化地检署，然后彰化卫生局再通报到卫生署，然后我们开始动员各地的卫生单位和那个司法单位开始去调查，然后配合之后1个月后就开始爆发。对，金平，你刚才你听他在抖雷咪。部署的这么严密，这怎么会？第一 day 开始之后还查的这样哩哩啦啦，所以这就是我刚开始我很相信，然后后面到事情的发展到后面就真的一天一报，奇怪他们不是很部署的很严密。这就是我讲他用第一 day 是很可笑的嘛，因为第一 day 是事前已经非常周延，对，然后才宣布第一 day 就当天就公布。那为什么部署那么严密，后来还这样子？因为就是他们原来自以为抓到那个源头，就像我刚刚讲，挤牙膏之后，对方还是不吐实。这2天还发现说，原来可能还有3、4家的中盘商，然后每一个那个都像未爆弹一样，你不知道还有多少个厂商涉入。就像刚刚前面有提到说，好像可能还有不止玉生跟那个宾汉这2家，还有第3家都有可能，就是独门的师兄弟啊。那所以为什么说？因为像这样子的状况，就是政府他们没有办法告诉大家说还有多少颗未爆弹，然后到底有哪些东西是可以吃可以喝，然后哪些是不可以吃，大家都不知道，只有看厂商不断的花大钱去登广告。但你觉得为什么马总统跟吴院长都在开玩笑？因为他们现在我觉得我整个看到的是说，他们因为现在大家呼吁他们是开国安会议或者国安机制启动，然后让大家能够安心嘛。但是我觉得说整个状况发展起来，他们是那种因为马吴的个性就是那种分层授权，因为他们认为说这个是卫生署的单位，然后甚至说行政院的部门跨部已经处理，但是我觉得实际的情况跟这个还是差很多。因为总统府虽然上个礼拜有就说没有那么严重，行政院可以处理。行政院认为说卫生署可以处理，对，然后各个单位我们已经什么第一 day 啦，开始全面查核，稽核了15000多家啦，已经类似你们在讲的国安机制啊，这个就形同在启动。但是我觉得往往是做的跟实际我们看到的还是差很多。为什么大家就是没办法？其实我觉得他们处理的不错。其实这一次最会闹这么大都是名嘴，对不对？他不是那个标题是这样吗？都怪名嘴吗？名嘴太黑心。那个其实我是比较不想讲媒体的哈。这样跟你想想看，88封塞的时候，马总统什么时候开国安会议？你记得吗？他头七那有一段时间头七啊，对，咱台湾人生的，伊无认为遐严重，伊无认啊，你讲伊今日暗时要开什么跨部会议哦，还不一定叫国安会议，还不见得叫国安会议哦，他只是把跨部会的人找来讲的，你看多久了？第一家对啊，为什么啊？所以嘛，他就不当一回事嘛。那我问你哦，马总统跟吴院长什么时候知道有塑化剂这个事情？一共5月20几吧。他跟报讲。吴敦义自己是讲说他是跟报纸同步知道的，差不多，我不相信，他自己讲的啦，我不相信。我一直讲政治人物讲话听3分就好。张哥，你看3月中发现到5月30号第一 day 哈，我们所有咱的乡亲对吧？加啉几罐。哦，这罐。给2个月时间哦，超过2个月或者剩2个月就好，2个月就好啦。哎，妈妈现在不是说有什么抗生素什么也有嘛？那个药粉，那个我先不讲，我讲饮料啊。对。好，你看给啉几罐，小朋友吃的那个什么果冻啊什么的，你看叫啊这2个月时间。我认为这2个月伤过离谱啊。
马总统，我记得他有讲，人家有问他说你什么时候这个，他说5月下旬。他说邱文达从 WHA 回来的时候跟他讲了。对，可是跟他报告。我是不相信啊，我是不相信。你不相信？所以你觉得应该3月就知道？可能没有3月那么早，就4月7号确定以后，对。所以你可以知道，这整个的一个政府的一个思考逻辑，就是一开始他认为这就是一个卫生署可以处理，卫生的食品药物管理没有把它当大事了，可以处理的一个事情。对，但是其实你可以知道，事情的演变已经超过他可以处理的。对，因为这个还有要减掉的一个介入，对不对？你看，不是还有人搬呐，还有人搬钱呐，有没有？对，不是有一家。对啊，先搬钱嘛，拖走，脱产了嘛，对不对？被逮到了。有一个儿子养的真的是爸爸买手滑机，儿子怎么养那么好？就是玉生的，就是赖玉生。像甚至有厂商要把他的设备给搬走，然后被警方赶快中途去拦截。其实也不能说他们完全没有当成大事处理，而是说，就像我刚刚讲，他们其实就是认为说，检调跟那个卫生单位可以处理，但是我觉得政府的各部会就是各行其事，他们有些单位是在旁边看笑话。看卫生署的笑话，这已经超过卫生署能力。其他的部会在看卫生署笑话。你仔细看这个张大春他这个文章里面，他其实有点出那个现象，说整个那个行政部门、整个行政体系、政府各部会都这样，所以财政部才会说错话啊，说他帮那个厂商退税啊，对，让货物税、营业税可以退。不是，人家下去会讲啊，厂商不要再讲你是受害者了，他本来就不是受害者，绝对不是受害者啊。等一下，先休息。跟马团队的人，你不要乱讲。马英九会感到起拢又回来。我跟你讲，他就是用途者华，他用的，你知道那个沈世宏回答问题，今天。